来，有看到保特瓶吗？如果呢有研究的家长，你就知道，光一个保特瓶可以做三四十种科学游戏，三四十种。我现在要做的是破坏性的工作，破坏性。来，请注意，我现在先把它这个先不要，然后呢，在适当的地方就是你可以切的整齐的地方，开始给它割下去。好，请看画面哦。好的，这个要家长来帮忙会比较好。好，我们需要大小大概就这样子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做好之后呢，接下来只要准备家里不要用的衣服、抹布，有的没有的丝袜都可以，只要你在浴室里面，你一定拿得到毛巾，对不对？好，毛巾，这在国外非常好玩的东西，你只要这样子包住以后，再来一条橡皮筋。OK， 我跟你讲，一个非常好玩的浴室亲子游戏就出来了，这个可以挑战哦。好，等一下给一个小朋友来挑战好了。好，如果呢这边呢沾满了泡泡水，好，因为呢它的布呢是这样子隔纹的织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就等于中间有好多好多的孔洞。我们平常一根吸管就吹一个泡泡，好无聊。它也要吹好多个，就要吹好久。那如果你的布呢长成这个样子的话，那你的这个地方就不就是一个吸管啊，对不对？一个吹口吗？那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吹几个泡泡一次。如果这样的话，你可以吹16个嘛，对不对？那基本上我们的布里面怎么可能只有16个洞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一次可以吹300个、1000个泡泡出来。好，但是我的挑战不是这样子而已，吹泡泡那么简单。你有办法站着吹，吹到它连到地上吗？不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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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连到地上，不要断，不可以断。我这个学期第一学期的班青会给小朋友玩，幼稚园的小朋友成功，每个都成功，只要告诉他方法，他就成功，让他试试看。不是，不是太矮啊，不是太矮。来，首先你在家里浴室，记得浴室。可以在阳台吗？阳台可以，不要干扰到别人，不要吹到邻居家里去。好，你只要这样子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就直接吹了哈。好。哇！白沫，白沫，口吐白沫，淡。我倒是没有想过这件事情。哎，好，所以你只要出来啊，然后呢，这样子。啊，断了！你看，好容易断哦。我的挑战是，有没有办法吹到地上？吹快吹慢，试试看嘛。凡事都是试试看。好，那现在你在家里就可以玩这件事。什么时候玩？你洗澡洗到一半。可以玩吧，对不对？洗头发 OK 的，洗身体 OK 都可以玩，反正水一冲就没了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不要玩太久，好会感冒，好会感冒。来，第二个挑战，第一个挑战叫做不是啦，第一个挑战叫要垂到地上。好，我跟你讲哦，提示一个原则，万丈高楼平地起，从下面往上推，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不小心讲答案了。来，第二个，你能吹出其他颜色的泡泡吗？啊，里面涂颜色，里面涂颜色，好棒，这个方法好棒。加色素，对，所以你想要吹出红色的泡泡龙、黄色的泡泡龙、蓝色的泡泡龙，你只要在这个地方。加油广告颜料，加色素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只要在这四个地方涂上，这个地方涂上四个颜色，上下左右，你就可以涂吹出四种颜色奇怪的泡泡。
好，奇怪的龙出来了哈。所以这个让大家回去，我等一下呢，请大家回家的作业，请大家看一下跟我有合作的老师，他在台东教育大学许良龙教授。那这次可以出书也是透过他的介绍哈，里面有个电影池，电影池里面呢有个悬浮风车，悬浮风车。那点进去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这个画面，它里面呢都有操作过程和制作方法。那为什么可以用呢？因为不小心首页底下的顾问就是我，所以我就拿来用了。你可以照着这个方法来做。你要有一支削尖的竹签，最好用铅笔。削铅笔机，对。你们等一下会拿到竹签，我都是用这台削的。削铅笔机给它削尖，为什么要削尖？摩擦力稍少一点点，然后来，然后呢，你照这样的方式来排列，你会拿到两个磁铁套上去，对不对？回家作业还要交过来？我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然后呢，你就会看到哈，我们其实要做三组，对不对？可是底下那两组，请你直接粘在我们的塑胶板上就好了，热熔胶枪，就是你身边的热熔胶枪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影片哈，可是这个影片我是从 YouTube 下载的，来大家来看一下。你做好就是这个样子哦。哎，所以回家如果有铅笔的话，不要用铅笔，拿起来削一下，快干胶。尽量不要让小孩子痛，好，用热熔胶就好。好，他讲英文哦，我们跳过。好，还在讲英文，跳过。请问，哎，小朋友，我要问你，我们希望磁铁是吸引的还是排斥的才能达到效果？哎呦，讲太快了，我都还没一二三，好，所以不算。我希望它排斥，那么它底下呢，其实有两个环形的磁铁，这边的磁铁。跟这边的磁铁，那如果呢跟上面的磁铁，我希望它排斥，对不对？它好，请听这边小朋友，这边排斥，让它往斜上方移动，这个磁铁呢也要排斥它往这个方向移动，那它受到两个力量的排斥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有往上的力量，我往左边的力量，有往右边的力量。可是往左边跟往右边，如果你是给它摆在两个磁铁的正上方、正中间上方的话，这两个力量会抵消掉。所以呢，它就变成，如果它有办法抵抗重力的话，它就会浮在这边。好，因为它底下有重量，它上面呢有个浮力，两个达到平衡。就可以了，它就可以浮在空中了。所以今天的回家作业不用教它，请你回家把它完成试试看，一定要排斥哦。好，如果你吸引的话，永远都浮不起来。我们磁浮列车绝对不是用吸引的方式，是用排斥的方式啊，来试试看哦。来，那今天还有另外一个回家作业。好，所以注意听，我才有回家作业可以讲。来，来，请看白板上的画面。等一下，每组呢会拿到一颗球，这颗球分成公跟母。其实你在哪边都可以看到它。公鸡跟母鸡。不是，公球壳、母球壳。扭蛋很好，扭蛋，所以我就找扭蛋的卖家买了一堆。然后呢？然后你可以制作一个轨道，这个轨道是什么？看得出来吗？这个轨道不是吸管。电线压条，对，这是电线压条，只要拿一小段就好了。接下来你需要用到胶水。滚珠胶水一定要滚。哦，一定要滚珠胶水吗？不用，我讲的是胶水。嘿，你也可以用洗碗巾。洗碗巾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哎，同学，哎，不是，各位伙伴，接下来的事情呢就会比较麻烦一点。
你要在里面哦，公母求和之间放胶水进去，然后可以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弹珠有没有放，差别在哪里？这是我做科展的东西哦。先装满胶水，还有弹珠，结果它就变成这个样子哦。装好之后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来。一般来说，球都会很快速的滚下去，对不对？哎，液体变动比较慢，对不对？这其实用简单的杠杆原理可以来解释哦。好，所以呢，各位的回家作业第二项是这个哦，好吗？好，所以你只要看回家要做蜗牛球，还有这一项作业哦。对，它真的会慢慢慢慢的滚下去，能有多慢就有多慢。我曾经做过。3分钟滚不下去了，3分钟。那至于里面的液体要装多少，这是你的回家作业。好，不要装整颗，整颗太重了，一定会滑下来。好，你要让它用滚的，好吗？那谢谢大家今天的光临哦，因为大家百忙之中，也今天还要上班上课，百忙之中还要过来。那也谢谢。中大这边呢，提供这么好的场地，让大家呢有动手做的机会。好，又到了我的时间了。我的第一个感想先说，应该在座没有任何一个小朋友就是被派了回家作业还这么开心的吧？虽然不用教，对不对？可是回家一定迫不及待想赶快玩。好，那这个小朋友，你告诉我，我们总共有三个回家作业，分别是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口吐白沫，第二个蜗牛球，那个磁蜗牛球，然后磁浮，第三个小朋友讲蜗牛球。所以大家如果回家做了以后有什么感想，欢迎回馈给我们，或者是回馈给我们的林老师。那请各位还是可以用心的帮我们填一下问卷，就是我们会积极的争取经费，让这个活动可以继续举办下去。那您的意见对我们而言非常重要，所以请尽量回馈给我们。那小朋友如果啊，你没有办法写很多字的话，欢迎你用画图来表示一下你今天的心得跟感想。好，那大家在填写问卷的同时，我要来颁发几点卡给我们的林老师，他可以得到第三个感谢状，是我们的几点卡。那请借各位的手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帮今天这么精彩的活动做一个完美的结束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